就是那个二十八岁未成年的主题曲。从小憧憬文艺和爱情不了，半路杀出一个你心跳，从一个人变两个人，难道原本就是这么妙？一晃十年，算算也不少，别笑，偶尔我也会怕老。你问我为什么有些事搞不好？现在想回到年少，如果让我从头找，难了，毕竟我也很骄傲。别笑，你说不了也做不好，背包曾经装满了美妙，努掉努力把我的棱角磨掉，画笔变成飞爪跑洗掉，那个终点怎么还到不了？ You don't know me没唱好，这首歌真的是，我跟你们说，这首歌是真的难唱，不是因为我不是拉闸。